好，请早欢迎收看今日3月2日公司第2台早起新闻，我是邝兴竹。先一开始，咱来关心疫情。咱国内昨昏是一困头增加15个本土病例，其中有13例伫高雄，是高雄某一个放工厂的群聚感染。另外，大病入境的部分有124例，其中对越南来的上济有49例。 消毒人员伫台南火车站甲大桥站一直消毒，每一个所在拢无放雨伞。因为国内本土新冠病例一群增加15例，其中高雄化工厂规定烧话13人当中有11个人是职场同事，2个人是做伙大的亲人。其中按22455，差不多拢坐火车去高雄上班。这件规定烧话机票个案是做过2剂疫苗的按22394。 另外，嘉义喜道规定小话又搁增加2人确诊，是按22100的妈妈甲查某孙仔，伫隔离了后因转阳。公司不大，所以他是领班，所以大概每一个人他都会接触到。那高雄也动作很快，大概昨天半夜就把第1层的职场，然后跟职场确诊的家人也都验过一次到目前为止并没有新增的个案。除了本土疫情汹汹增加以外，境外移入的病例原来有124例，上济是越南入境的病例都有49例。 今天算是我们境外大概是今年来最高的了哈。那我们是124人，那前2次大概有前天的3月19号的120例，3月20号的117例。真正确诊感染源爱查的台北市联医和平园区护理师基因定数结果也公布，是全新的 Omicron 变异株序列 BA.2.3。护理师这个基因的定序跟我们其他的 Omicron 的一个基因定序是不同株的不同系列的。 那还要再进一步再等我们的相关的这些怀疑的个案，另外一个怀疑个案的基因定序。另外，进前已经得到世界卫生组织认证，来做紧急使用清单甲高端共属有次单倍蛋白疫苗的 Novavax 疫苗。至于关但是中讲会有200多万份 Novavax 疫苗来台湾，到货时间也未确定，未一概全部到位。目前是有数当地看相关技术性资料，若是注射对象，专家爱个讨论。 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高雄化工厂有11个员工群聚感染，佮拖互2个厝内人，其中有1个是高中生，伊读的学校昨昏早已经全学校做采检，目前拢阴性。若甲确诊者共班的老师、学生计共42个人，即嘛是爱居家隔离10天。另外，市政府嘛伫化工厂设体检站，而且已经有告讲，准讲4月初还搁咧拖，安尼清明连假的防疫就会缩严。 学生穿防护衫、挂面罩，关行李准备搭防疫巴士去集中检疫所隔离。因拢是高雄前镇某一间高中，而是确诊高中生同一班的同学，包括有甲因上课的老师在内，拢总42个人。虽然 PCR 采检是阴性，不过市府要求爱隔离10天，若是无法度一人一户，都爱去集中检疫所。若其他同一间学校的师生是停课3天，伫咧厝内做自主健康管理。 下晡2点开始，家长就去学校准备把囡仔接到转去。应该还好吧，他都筛检了，而且都打第3剂了，还可以啦。无足紧张的，因为这种疫情足久的啊，你那就袂输的感冒啊，种就对了。烦恼发生互相烧话，全学校2400多个师生透早做体检，卫生局长嘛亲身去学校了解情形，目前无阳性的个案。不过，一个确诊的学生去互因兜伫化工厂食头路的亲人会着。 规个前镇的群聚案，因为化工厂一个40多岁查某员工出现症状，叫医生看了后确诊才发现的。目前累计已经有13个人确诊，有11个人是住同一间化工厂，有个月互2个住做伙的亲人，其中1个是高中生，全部拢是无症状或者是轻症。13个里面有10个打过3剂疫苗，那另外有3位打过2剂疫苗 ，CT 值都接近，那显示是在这个职场里面有一个共同感染源，好。 那这个感染源呢？我们的推测那可能有一位比较早发病的这个同仁。目前确诊者的行踪主要是集中在凤山，环保局已经派人做消毒，为了阻挡疫情扩开，市府扩大科例采检到第3源社区的接触者。东头伫化工厂迄颗雷的公园设体检站，无到3点钟的时间，都有真侪民众甲劳工来排队要做体检。市府讲，这波群聚需要持续观察几天啊。 若是4月初进前无法度压落来，无排除清明连假的有案防疫措施。记者综合报道。
做伙关心天气，今仔日是透温暖的南风，早起伫北部、东半部也有30-38雨，也毋过水汽会哪来哪少。过昼的时，各地就会转做好天。西半部高温有32度，毋过爱细致到大蒙。咱来看温度。今日冷空气减弱甲日是北部、东半部，还有山区，还有落雨的机会，也毋过雨会愈来愈少，愈来愈点，会转做侪云到好天的天气。西半部的高温有32度，也毋过到大蒙，云会较低，影响能见度，尤其是云林甲嘉义蒙会较高。明仔载拜六方面的晚间，若明仔载暗就会变天。礼拜日到后礼拜一，咱全台湾拢会落雨，中部以北雨水会较高，嘛有可能会落雷公雨。礼拜日到后礼拜二透早上寒，低温存15度尔。若后礼拜三东北季风才会减弱，才会回温，恢复稳定的天气。来关心3月23大地震了后，一直都有地震尾。气象局即马是表示，花莲本地就是板块小甲界的所在，地震自本就较济，目前也算伫合理的范围。也个学者嘛提醒讲，地震的活动期可能特别来啊，大家要有防灾意识。由于花东连续地震的影响，宜兰外海旧山岛出现山壁崩落情形，早起有民众坐船看海岸，经过时阵发现山壁崩落分野，四周的海水也因为石头崩落变较落。船在绕龟山八景的时候发现的，发现它整个坍塌下来，整个海面上那个新的崩塌点，还有那个泥水啊，都已经冲刷下来了。气象局分析，花东是伫个邦地隔界，原本地震就真接，全台湾年平均14000外界地震内底，花莲就占12000外界，规模6以上拢是当年有的，地震拢有较浅，定定35公里以下。看较早也捌真侪届灾情，像讲2002年331大地震，迄个时阵规模6.8，造成7个人死亡。2018年2月7日花莲地震，规模6.2，台北盆地摇震大力，全台湾17个人因为地震死亡。台湾会有大的地震，然后规模7以上地震，一个世纪好几次，这是必定的，所以这样大的地震必定还会再来。这个活跃区里面，这个几率相对是比较高的。专家是讲，大规模的地震一定会过来，不过目前科技无法度预测地震，所以民众要有防灾准备，不过也无需要伤过头紧张。记者综合报道。世界详情，咱做伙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先来看联合报，卫福部团战办防治咨询会昨开会，即马是决定讲暂时无要开放5岁至11岁的囡仔自身型冠状病毒的预防针。另外，12岁至17岁的少年家第3档嘛无开放注射，也个12岁至17岁的少年家，除了会当经自本的 BNT 预防针，即马个新增加 Moderna 预防针，而且2个牌子第1档、第2档会当套蓝字。当时要实施是由疫情指挥中心公布。来关心中国时报，咱台湾要申请加入 CPTPP， 可能会对农业造成影响。行政长苏贞昌昨昏是宣布讲，对今年早当就开始要推动收入保险，全台湾21万户做田人拢会纳入基本的保险，保险费这个钱是由政府来出，若农民嘛会使家己决定讲，敢要提关保险金额，若是有加保，中央嘛会倒出一半。来看自由时报，中国的资金竟然是外国资金，也是香港资金走来咱台湾，而且咧挖咱的高科技人才，偷摕咱国家的核心技术，这代志不时拢有传出，拢会发生，严重影响到咱的国家安全。立法院的内政委员会伫昨昏是初审通过《两岸人民关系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总讲民众借人头或者的中国资金的公司，替因暗藏身份，安尼上当会罚款2500万。来关心行政院昨昏是通过消防法的修正草案，要送立法院去审查。未来营业场所总共是消防设备无合格，会直接处罚，未有啥物改善期，上当会罚30万。高雄城中城的火灾带走40外条性命，中华交友大楼也造成严重伤亡。重大火灾不断，营业场所的消防安全受到各界注意。行政院2时通过消防法修正草案，明定营业场所只要违反消防安全法规，未搁予因改善期，直接处罚。院长就消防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裁示通过，函请立法院审议。对于违反消防安全设备设置维护或防火管理规定者，也提高罚则，来提升公共安全。
消完这篇案件较早检查出的确实，敢会当开限期改善单，互维作业者无情看意，一直唔肯改善。必须消防队来回一直复查，那签真久也浪费人力。限改的制度，那业者通常会等待我们的一个去检查之后，开单的这个限改的动作之后，他才会主动去维护。那这部分就会变成这段时间会有一些空窗的一个时间点。那这次的一个修法的部分，因为他怕被我们处分，那相对于他们场所也会有一些压力的一个存在。这届消防法大修改，包括营业场所规定变严，只要违规直接处罚，并且提高罚金，上当罚30万。佮要求液化石油气、容器零售业者爱设置安全技术人员。另外，若是假报火灾、闪过检查，还是营业场所违反防火管理者，拢爱提高罚金。我们等于在消防设备的部分，等于是很积极的。可是我们反过来讲我们的建筑防火呢，是属于宣导式管理。我们的建管的管理方法跟消防管理方法是南辕北辙，这就严重的问题，就是建筑不太管，消防积极管。而消防积极管又管不到全部。消防法修法有学者认为，只是改革的头一步，包括建筑的室内装修、防火区域、防火墙的设置，拢应该加强工厂的稽查。若是火灾发生的时阵，伤亡率较悬的牢固主体，拢要严格管理，才会当予悲剧袂阁发生。记者综合报道。那代替公司化的条例嘛，已经送立法院。也毋过代替的企业工会是批评讲，这个草案拢无大先到员工参详，嘛无经过工会同意就送出去啊。交通部长王国材伊是表示，代替的改革已经无时间搁拖落去啊，无法度等每一个人拢同意才来改革。中央甲代替工会对代替公司化条例看法冲突，立法院交通委员会24召开公听会，工会不满公司化条例无经过工会沟通，而且中央甲代替的土地甲资产提去抵押债务。公司化条例版本中呢，完全看不到安全2个字，完全缠绕在整个资产以及土地的处理方式，已经脱离了社会大众对台铁改革的安全改革的整个期盼。好，也许公司化之后短暂清零，但是台铁的核心问题没有改，安全的架构没有改的情况下，台铁一样每年持续会在负债。交通部长王国材表示，安全是代替改革上大的目标。针对草案无得到工会全体同意，就送到立法院，是因为会开伤济时间，改革已经无法搁等待。民众的期待没办法在这时候再等你10年、20年。公务预算，那公务预算它有举债的上限啊，那1400多亿现在就移到交通部来。那我们开始要来偿还嘛？那因为它是一个偿债基金，我必须有一些这个偿债的收入，所以我们才显说有一个自主的一个资产。各方拢认为代替现行架构无够灵活，但是代替产业工会嘛指出，毋但公司化，代替的官僚文化、员工的待遇等等，拢需要处理，毋望会使伫即摆做回来改革。记者郭文长随台北报道。台关心劳动部公布上新无薪假的统计，虽讲有加92间公司咧休无薪假，也毋过总人数减30个人。劳动部是表示，因为疫情已经豆豆稳定啊，而且即摆嘛有大型的旅行社是认为讲，未来嘛有机会会当开放民众出国去佚佗啊，所以旅行社早就量早咧准备，工作机会自然就会增加。伫就业服务站内底来找头路的民众是袂少。即卖疫情有较转好，民众拢感觉工作机会是增加袂少。如果以现在来说的话，我觉得其实已经不太构成什么影响了，因为毕竟感觉疫情也散得差不多。看好就是说，因为疫情过了，那航空公司或者是旅游业之后会比较多一些业务需要做，然后也会有比较多的专案可以做。有来找头路的民众想要做旅游业，因为因感觉疫情受较乐观。边境有可能会开放。现在根据劳动部24公布上新统计，实施减班休困的公司虽然增加92间，人数却是减35个人。劳动部指出，有大型的旅行社认为有机会开放边境，为了避战，要700个员工停止实施减班休困。他们认为这个疫情慢慢的减缓，有机会会有一些边境管制的开放，必须要说把人都叫回来，然后开始来做一些部署。这个旅行社的话，它大概在这个情况下，暂时它就不要再实施了。虽然旅游业的春天哪像要转来啊，不过根据主计总处公布上新的统计，2月份的失业率是3.65%，比顶个月有加悬淡薄啊。主要的原因是因为申请了后，有一批转度的人，还有部分临时的工课结束。
社区质量组计总处强调讲，除了这批转渡的人以外，受到疫情影响，失业的情形嘛有得到改善，整体劳动市场已经有相对较稳定。记者综合报道。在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做伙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是超过4亿7千万例，死亡人数超过612万人。咱来看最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139例，目前咱台湾只阵计共22327例。中国的病例无包括香港是超过13万例，日本超过624万例，韩国是超过1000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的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是超过8100万例，印度超过4300万例，巴西超过2900万例。欧洲的国家英国超过2000万例，法国是超过2400万例。来关心北韩伫昨下晡2点外向东南海域发射一粒洲际弹道飞弹。北韩嘛证实讲，昨下晡4点外，因有对陆海空发射5粒飞弹，反制北韩。若日本首相岸田文雄是当地比利时参加 G7 会议，伊嘛对北韩表示谴责。24下昼2点外，北韩伫咧平壤的顺安机场发射一粒洲际弹道飞弹。这粒飞弹飞180公里远，高度6200公里，伫咧天顶飞了71分钟了，落伫咧北海道的西南方海域。南韩总统文在寅甲伫咧比利时参加 G7 会议的日本首相岸田文雄拢强烈谴责。弾道ミサイルを発射し、我が国の領海に近い EEZ 内に落下をいたしました。許せない暴挙であり、断固として非難をいたします。 우리 군은 북한의 ICBM 발사에 대응하여 오늘 오후 동해상에서 합동 지혜공 미사일을 발사하였습니다. 南韩联合参谋本部研判，北韩所发射的正有可能是火星17洲际弹道飞弹。为了要应用北韩射新型导弹，南韩军方伫即天下昼4点外，又伫东海发射5粒陆海空导弹，显示军方快速应对的能力。专家认为，北韩领导人金正恩是挑工紧伫个乌克兰危机试射飞弹。Because of the world is kind of fixed on the Ukraine crisis, that either North Korea is trying to refocus attention on itself, or it thinks that because that we are so preoccupied that they may incur less repercussions because of all the bandwidth that Ukraine is taking up right now. 这是北韩伫咧浪了4年4个月了，搁再试射洲际弹道飞弹，也等于是破坏2018年4月时阵所承诺的暂停核弹试爆加洲际弹道飞弹试射，也互东北亚的局势更加紧张。公司新闻陈伟林将健康评析。来关心俄罗斯拍乌克兰已经战1月日，乌克兰伫昨昏是表示讲，因拍到俄罗斯的军舰，一只沉去，2只海去。那美国总统拜登昨昏嘛到比利时，伊要去欧洲访问，伊会先去参加北约峰会，还有欧洲理事会甲 G7 的会议。伊嘛支持甲俄罗斯赶出去 G20。另外，即摆有证据是显示讲，俄罗斯有可能会动用化学武器。拜登是表示，若准讲真是安尼，各国一定会出手回应。这台停一个和俄罗斯占领的波德扬克斯港的俄罗斯大型登陆舰奥斯克号伫咧庆典。乌克兰的海军二是通报讲，甲停一个亚速海的俄罗斯海军的运兵舰拍沉，所在瓦军和俄军包围的港市马里坡，也有另外2台俄罗斯的军舰也受损。马里坡即马等待人道救援的民众排队排甲路长。世界卫生组织讲，物资的运送也无啥顺利。Мой муж не дожил до гуманитарной помощи, он диабетик. Передать даже в Россию с родственникам, что брата и нет, я не могу пока. 即天尾暗，第2大城哈尔科夫北边佫传出炮击声，已经知影至少有一栋厝规个毁坏，附近的几栋是盗火。美联社记者有看到救护车载走几具尸体。伫轰炸迄当阵，北约峰会正伫咧进行。美国总统拜登宣布对乌克兰超过10亿美金的人道援助，也会接纳10万位乌克兰人到美国甲因厝内人团圆，同时也对中国甲俄罗斯放出重要的信息。China understands that its economic future is much more closely tied to the West than it is to Russia, and so I'm hopeful that
he does not get engaged? My answer is yes. That depends on the G20. If Indonesia and others do not agree, then we should, in my view, basically Ukraine being able to attend the G20 meeting and observe. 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是继续希望盟友提供有效而且无受限制资源，包括战机、坦克、火箭加其他军事装备。另外，乌克兰讲经由总统下令，双方第一边进行交换战俘，双方分别换回10位军人。另外一边是甲一日奥德萨附近被拍沉救起来11位俄罗斯的民间的船员，换回19位和俄军掠去的乌克兰平民的船员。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俄罗斯拍乌克兰战争过日，害几若100万人有路无厝，两军交战死伤惨重，战火保证也毋过人间有爱。乌克兰是表示，为着囡仔绝对袂使放弃。啊，若囡仔歌声嘛伫战火当中安打乌克兰的人心。3月24日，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满1个月，这场战争已经造成数百万人无依无靠，要几失当，牺牲无数平民甲士兵。也毋过伫无情的战火中，有真侪代志牵动咱的情绪。伫基辅防空回来7岁乌克兰查某囡仔阿米莉亚，像电影《冰雪奇缘》主题曲的影片到今已经超过100万人次来看。同款用音乐安慰人心的，也阁有更技师大卫马尔泰罗，为德国开几百英里的路程，用拖车载一台钢琴，伫波兰边境检查哨演奏歌曲。因为乌克兰规定18至60岁查甫人需要留落来，所以真侪走出去的妇女甲囡仔被逼伫车站甲父亲分别。欧洲国家无条件接受难民，甚至协助安顿，也互人看到人性的光辉。3邦外口的家属着急登台，最后总算传出好消息，母亲甲查某爷仔2个人拢平安。乌克兰南部尼古拉耶夫的病院内迎接新的生命，虽然当下已经互俄军包围，将规个城市炸甲乱苍苍。Что закончится война, и мы все заживем как раньше, спокойной жизнью, что все будет хорошо, что дети наши не будут видеть этого всего. 另外一座同款互俄军轰炸的城市马里坡，真无简单，等着人道救援的物资，民众排队来领，沿途经过公园啊，个后院，挤出真侪木瓦，顶头插满家己订的尸体架，随着气温回升，土壤改动，民众将不幸死伫战火家属遗体落葬。Сын с другом копали могилу. Мы ее захоронили, сейчас просто крестик вставляем. 抗chiến火伫木瓦前第一，也活落来的马里坡市民毋望一切会当早日结束，互生活重新恢复平静。公司新闻王标文编译。去采访这场战事的记者，即马阁有人死亡。这是俄罗斯的一个查某记者，伊23日时伫基辅采访的时候，因国家嘅炸弹击着，当场死亡。另外，即马乌克兰是有查某记者放弃做记者的工作，要加入军队，要保护伊的国家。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满1个月，除了乌克兰民众牺牲以外，报道前线消息的各国记者嘛传出殉职。根据 BBC 报道，俄罗斯的调查媒体女记者保琳娜，在战争爆发了后，就伫基辅、利奥夫这重要城市报道当地上新的消息。伊23去基辅采访一个互俄罗斯攻击毁损的国务中心的时阵，互俄罗斯军人的大炮弹着，做回过去遐的2位民众嘛因此受伤。BBC 引用媒体观察组织新闻标题运动的资料，显示保琳娜是伫即个战争内底，因为伫前线报道战事，第7个殉职的记者。有记者殉职，嘛有记者放下工作去做兵，加入国防军。今年才25岁，马哈蒂塔伫战争的头一天就响应国家的征召，加入国防军。原本伊住伫第2大城哈尔科夫，却因为工作住伫基辅。俄罗斯的入侵，互因2个故乡拢受到攻击。伊伫前线看到真侪战争的状况，互伊捌怀疑是毋是爱为前线退落来。不过最后，伊原决定要用家己的力量，甲阿兵哥做伙保护家园。Чи не варто було мені також поїхати кудись в Польщу і сидіти собі тихенько під мирним небом? Але я зрозуміла, що тут я набагато корисніша, ніж могла би бути там. 嗰次新聞電視同朋友。今日國際上還有啥物大代志？甲鄉親咱做伙來看世界。聯合國大會昨昏是以140票同意，第2屆通過要人道救援烏克蘭的決議，嘛閣一擺要求俄羅斯愛隨停戰。戰爭拍1個月啊，拜登帶領西方的國家對抗俄羅斯，也毋過有上新的民調是顯示，伊的支持度共款無過半。戰爭以來，中國攏無表態，但是互北約指控講中國是支持俄羅斯的。
中国军方虽发出声明驳回讲这是假消息。来关心目前伫意大利当地举办波隆纳儿童册展，有邀请咱台湾的画家去参加展览。不过中国却要求主办单位爱伫台湾后壁加中国2字。主办单位落尾是决定讲，拢无要囥国家的名。全球囡仔册产业指标波隆纳儿童册展，当地意大利展览，还佫邀请去年摕到波隆纳插画家大奖的艺术家办个人的展览，其中就包括台湾的艺术家杜派欣。A patient show that Taiwan. Congratulations. 会当摕到红看作是插画界奥斯卡奖的波隆纳插画家大奖，应该是一件真欢喜的代志。不过，煞有立委也出来讲，这场展览哪像有发生台湾去互中国打压的情形。中国在意大利的外交单位啊，他们去跟他们的省长去跟他们抗议啊，这一个台湾不行，要用。台湾 China 这个就是最无聊的、最恶毒的政治介入文化嘛。立委表示，台湾在外国的文化活动当中，唔那是体育，连册展、插画展览，拢受到政治的打压。呼吁文化部甲外交部，拢要有具体的作为甲表态。省政府那边一直要求他，所以他做了一个折中，然后就是刚刚讲把台湾这个遮蔽。可是他不只做这一件事情，因为这个展场同时有3个。作家，那原本3个作家的下面都标示了他们的国家，他就把3个作家的这个全部都取消了。文化部讲，外馆第一时间就有回报情形，已经有甲册展的主席甲当地大使沟通，嘛有向意大利国会表达希望会当得到更较侪国会议员的支持，唔通伫展览甲小解时阵打压台湾。记者综合报道。详细的消息来看，好消息，这是世界排名第1，咱台湾乒乓的男女混合双打林昀儒甲郑怡静，因伫 WTT 挑战赛卡达山混合双打的决赛，以3-0拍赢印度，摕到冠军。这嘛是因2个合作以来第6座混合双打的冠军。林昀儒甲郑怡静伫新加坡的大满贯赛8强就拍赢过印度这组。若伫卡达站是继续赢，无到20分钟就以3-0摕到冠军。若伫女子双打的冠军战，咱的选手陈思武甲黄怡华对日本，毋过尾也是输去，因2个摕到银牌。来关心台北市议会伫昨下晡是安排市长郭文铁进行施政的报告，严格说，洪声讲劳动局长陈信如伫上班时间违反行政中立，去替副市长黄珊珊助选，这是引起哪立委议员不满，尾也是决定讲无要开会散会，所以郭文铁尾也嘛无法度上台报告。国民党台北市议会党团发口号，指控台北市劳动局长陈信如伫2月16日劳动局举办的工会联谊会的时阵，替想要参选后一届市长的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助选。如果是珊珊当选，我就还在。你们要我再拜托支持珊珊，好，拜托，拜托。陈信如否认行政无中立，连到批评风头录音，讲这是打压异议人士的行为，是互议员更较不满，要求伊落台或者是停止接受调查。我们针对柯文哲市长团队严重的行政不中立，表达我们的抗议。准备向议员提出施政报告的台北市长郭文哲，去互哪立议员轮流小连续捧点外情，要是无法度上台报告。议长陈锦祥嘛出面斗讲话，互市府后礼拜3进前提出调查报告，不过议员也是真不满。至于说行政不中立，我想是这样的，我还是回去调查看看，因为我个人绝对不会有什么指使啊，我还是很守法的人，所以我们回去调查看到底怎么一回事。散会表达我们台北市议会对台北市长柯文哲以及劳动局长最强烈的指责跟抗议。我们今天应该散会，好不好？好，休息散会。看到哪立党团拢附议，议长讲技术推宣布散会。无罪推定这个是法治国家的基本原则，无罪推定啊，法不溯及啊，我们还是成为一个法治国家，还是要基本的态度嘛。市长就说由政风去调查了哈，谢谢政风调查，谢谢。因为家己发言的争议，副长官郭文哲无法度上台做施政报告，但是如是无国加讲啥，赶紧离开议会。因那施政报告的议程是延到拜5早起继续进行。记者综合报道。
来关心3月23日就是大地震，花莲玉里的玉兴桥海起，本地这板桥当地做粉块工程，是按算讲伫明年5月份会当完工，但过即马因为地震，可能要搁延后5个月。为了好赶紧予玉兴大桥通车，苏花街工程为2时就开始对桥面、桥梁、桥墩做完整的检修。虽然旧桥地震无影响，已经伫迄暗就通车，暗过2边1梁严重毁损。总共32支的大梁，有28支是已经有倾倒断裂，但是有4支现在目前还在这边，但是我们有请结构技师现在目前来稍微检查，我们预判应该是可以使用的状态应该不多了所以可能整个32支必须可能全部都拆除掉。玉中公路目前已经通车，暗过倒去的32支1梁梁上紧2日拆除，新桥工程才当重新施工。不过玉兴桥原本是明年5月完工，即马工程恐惊要延5个月。立委是这支是安怎新设置的1梁梁这么无动头？因为余震不断，附近民众也正关心地震大的公共工程，是不是也有可能发生其他的灾害呢？我们这个玉立梁现在是放上去以后，是到底都已经完成锁好了没有？所有的在地震带，就是刚刚讲的菲律宾、欧美板块接近的地段的公共工程，是否耐震补强强度够，我们也会来通盘检讨。那未来是不是所谓的好发期会频率会增多，我们也会去做检讨。工人用木条顶伫壁做修复工作，台东也因为地震灾情不断，新港协会的建筑物娘条闭起，天棚落来，顶完有受损。协会2时找结构技师评估灾损状况。办公室主体建筑呢，目前是也一样要经过结构技师来帮我们来鉴定看看，然后再来做后续的评估，然后在设施部分呢也陆续的来修缮。新港协会初步估计损失恐惊有200万，经过规工整理，已经正常工作。不过这边请的娘条同款按摩图有落来进行，等待评估是不是爱补强还是改善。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镜头来台南，台南的麻仔产量是占全台湾的8成以上。即阵农民会将麻仔绑做一束一束，放伫田岸边曝日，要经过2-3礼拜才会当收成。来看这个特殊的景象。甲麻仔一层一层挂落来，2个人做伙甲麻仔捆做滚垃圾，放伫边仔曝日。每一年若过立冬，就会看到台南西港的农民来采收麻仔。不过，这看起来简单的过程，却有真侪无人知影的辛酸。麻仔足惊水，嘛足惊风台。如果伊种到一半的时阵，遇到风台吼，遐麻仔就无效无效，所以迄当的产量就少了麻仔就贵，所以物稀为贵嘛。即几当因为咱种落的时间，大部分拢无遇到台风、风台吼，所以就比较有正常在收，有种就收，所以较有量，有量麻仔价钱就会较少。虽然种麻仔是靠天食饭，不过经过曝日，会使互台湾在地的麻仔比一般进口的麻仔佫较香，嘛佫较有营养。这就是农民坚持家己种麻仔的原因。其实，咱的麻仔采伫遐曝日的时阵，除了自然风干化以外，麻仔因为咱刮也是淡的，所以伊内底佫有一寡养分往上输送，所以咱的麻仔伊的成熟度、熟度较好，所以就是咱的麻仔参进口麻仔无共，是因为咱的麻仔是伊的熟度较好，熟度较好就是伊的香度较好。伊的油嘛较济，因为旧年秋天的雨落较济，各地种麻仔的时间拢延后，一直到旧历年后，农民才甲麻仔挂落来转油。不过，就是因为天气较无稳定，才互拍麻仔变成这个季节上珍贵的画面。记者综合报道。啥物物件拢会使摕来比？伫屏东潮州就比虾仔的活动，是要比看卖讲上市的泰国虾上大只。今年已经办到第4届，除了钓顶的人有奖金，只要拍破去年的纪录，够2000块通领。全台湾泰国虾产量上济所在，伫屏东潮州，占超过8成的市场。潮州赛新虾活动，嘛已经连续办3年，拍出名声。若今年的比赛定伫5月举办，即阵已经开始报名，要来比啥人的泰国虾上大尾。今年5月28，我们就准备开办赛生虾。其实，在
养泰国虾这个区块里面是在5月份甚至到中秋节这段两个时段的时间，虾子是最肥美，所以我们来办赛神虾，这个时候最有利了哈。公所表示，办赛神虾唔但互养殖业者有机会交流，消费者嘛更加了解咱食的泰国虾伊的产地甲来源，而且今年除了得名有奖金，公所佮加一笔破纪录的奖金，希望使全台湾各地头的养殖户拢来报名。去年的公虾组第1名是347公克，那母虾组是125公克。那今年我们公虾组跟母虾组各设10个破纪录奖金。你只要超过去年的这个重量的话，那你就可以至少拿到2000块的破纪录奖金。泰国虾要饲好大只，上无要1年的时间，嘛要准备搁较侪饲料。不过物价称悬，虾仔仔甲饲料的价销是愈起愈悬，真侪泰国虾拢要无够大只，就烧去市面。公所希望赛神虾活动会当招愈侪人来参加，替养殖户拼销路。记者综合报道。往来伫咱台湾种真济，往来是规丛拢会当利用，叶啊、芯啊拢会使。那有加速有纤维，嘉义大学即马配合科技部的计划，有组织下领域的团队，甲规丛往来处理过了后，农业废弃物卖当乌土变黄金。机器自动甲往来环的芯写出来，往来的叶啊嘛经过机器的处理，变做一丝一丝的纤维。我们解决人工处理的成本，农业废弃物嘛会当搁再利用。很多的工人他都已经不做不加入这个取这个凤梨精的这个作业的一个部分，所以说他们这个厂来讲的话，会非常困扰，就是找不到工。国立嘉义大学配合科技部的计划，组织理工学院、农学院甲管理学院的团队，除了开发出机器来处理往来采收的废弃物，佮利用这些物件结合生物科技，开发出各种无同的产品。废弃物的东西呢，我们可以做成一些高单价或者是高产品应用价值的一些成品呢，对于我们整个农民的收入呢，我相信是可以提升了很多的一个收入。最大问题找不到员工嘛，把这个问题解决以后，我们台湾就创造全世界最有竞争力，就整个把它应用，也刚好我们在农业来讲循环农业。计划团队指出，往来采收的废弃物有真悬的经济价值甲运用空间。目前已经有真侪企业来问这个技术，嘉义大学嘛有暗算要来申请专利，希望这个机器甲技术替往来产业创造新的环境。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文化新感界，咱来看英国伫庙会时，拢会当看到北管的演出，也毋过即马是愈来愈罕的看。毋过即马伫鹿港有一阵少年家，伊是想要找转来阿公时代的传统音乐，嘛有成立新声歌，佮用创新的方法来演出传统的北管。公司台期待青春咱的网节目，明仔暗着带乡亲，咱做伙来听看卖，听一阵少年家安怎互北管有新的声音。本来讲礼拜，新声歌的团员牺牲休困的时间，做伙练北管。这是鹿港100年来传统的民俗。为着发展这项技艺文化，为鹿港甲台中来的团员，大家是真拍拼伫练习。团队嘛为原本2个人发展到今仔日10几个团员。怎会想要去做这件代志？是讲去做传统的顶头，还是讲科技？其实就是做较早的人咧做的代志，阮感觉我定心甲互相做起来，其实是最有成就感的。旧历初九是鹿港人的大日子，家家户户拢会准备贡品来拜天公。暗时11点开始闹听，用北管来闹热一个，互大家感受年节的气氛。新声歌已经连续4年替地方服务，这嘛是因要复兴北管真重要的一步。有长辈咧提醒讲，严格伫鹿港就即个音乐，伊讲伊算失一阵仔咯，安尼算几十年拢无即个活动。拄好阮新声歌，我若有咧评估出来，希望阮安尼出来为地方服务啦。北管剧场是新声歌为传统现写演变出来的创新表演，用在地故事来创作剧本，以讲故事的表演方式，北管加做后场的音乐，改变一般人对北管的刻板印象，互更较侪人接受这个传统。一寡本身对北管有兴趣，但是唔知影来接受的，会当透过阮这种新形式的演出来看到北管的真的有
精彩的所在。创新的表演模式启动了后，新城阁要来记录鹿港每一个角头的故事，组织更较侪少年的力量，甲使到一架子的摇滚乐阁重新传到转来。记者罗敏珠、连新维鹿港报道。1980年代南台湾现代艺术运动正兴，改严了后，南部有几内画家做伙发起台湾计划，因伫咱台湾的每一角市、每一个所在收集文献做实地调查，嘛有办13场行动艺术展览。即马国美馆嘛在举办回顾展览，希望互更较侪人看到多元丰富的台湾意象。甲门、窗到楼梯当作符号，画出人甲大自然伫咧时间甲空间中相同结构的美妙。透过迄个门，看到外口的海，看到外口的大自然，我有一种感觉，是讲，伫住迄种厝内底，其实离即个大自然遮尔近的时阵，人其实是足幸福的。今年62岁出世伫咧高雄的艺术家苏志铁，讲起30年前因为参加台湾计划，去到片湖翕相做调查，用画笔描写地理景致甲人民的日常生活。甲苏志铁同款伫咧1991年到2004年投入台湾计划艺术家甲作品，也有淡水在画、人头甲人像、艺在心的时钟、指尖和李准宪的形音字。因为高雄在当时解严后的台湾社会里面，他们有那种边缘的感受，所以他们会截取地方的一些语汇到他们的创作里面啊。所以这个土地方言的话也持续有在产生。他们跨越了地域的限制，然后到了台湾1000，然后等于说做一个整体台湾的观察，他们就是台湾非常重要的一个当代艺术的前锋。改检初期4位资深艺术家开10年时间，对庄卡、城镇到离岛各地区的边缘意识到土地方言，一笔一画翻头思考台湾主题意象。即阵过了30年，国立台湾美术馆办回顾展，希望甲这超过160件作品甲文献资料，互咱对台湾会当有更较侪疼心甲寄望。记者阿敏珍、曾派文台北报道。工厂管理辅导法特定工厂爱登记爱立管第21顶一日已经到期啊！也毋过有民间团体即嘛是发现讲，有一寡高污染的工厂，煞去申报讲家己是低污染的，要用即款方式来登记来家己合法立管。环保团体即嘛因认为讲，政府爱去调查，毋通互即款工厂乌落不济趁机会浪空旁。农地违规工厂的立管登记第21就到期，目前有将近4万多间的农地工厂要行就地合法的程序。不过，绿色公民行动联盟调查出，其实有359间中高污染制定的农地工厂，以低污染的名义登记立管，向经济部检举来清查，结果真正有空棚。那他们清查了359间的这些本来不在他们中高污染的名单里面的工厂，那最后是找出了6间，确实是以低污染的身份，但他去低污染的身份申请特登，但他其实是中高污染的工厂。立面指出，违规工厂的公开资料就有生死等等中高污染的制定，代表浪芳一定毋若是这尔。伊嘛批评政府一再强调讲，有污染问题的工厂绝对袂允准。不过，煞是有几间严重违法停工记录的工厂，伫进前就摕到临时登记，顺势申请特定登记。政府哪会无叫因退场，等到是互因愈说愈白。连这样子的工厂，它都没有办法退场的话，什么样子污染的工厂才可以退场，才有退场机制。立明表示，取得特定工厂的登记了后，除非停业，也是互判刑，若无法度叫业者来退场。但是看几当前的采法，连头牌重金属、废水拢敢若停工尔，因要求修法，甲累犯纳入退场机制，卖检讨门槛。经济部表示，若特定工厂登记的业者有发生重大污染的事故，也是会废止证照。记者陈嘉文、刘凯台北采访报道。新竹县环山、新埔也有关系这3个所在已经宣布讲要发放疫情的纾困金，最近嘛风声讲湖口嘛要分3000块，也毋过乡公所是表示爱等细节较真了后才会正式宣布。湖口老街最近游客真少，路的拢无啥人。伫最近网络顶直咧传讲，呼集一个新竹县湖口乡的民众，唔免申请就当领到纾困金3000块，上近4个底就当领到。
听到消息，民众拢真欢喜。每个人发3000块，让大家当纾困金，当然很好啊。现在物价也上涨了啊，只是有这一笔这个3000块，也对我们也一大帮助啊。乡民代表讲，代表会伫咧月初一读通过发放进行纾困金自治条例草案，15嘛搁2读通过，按算30要开临时会，应该当顺利3读通过。目前湖口乡的人口79000多人，若是一个人发3000块的纾困金，有算就要2亿4000万。好，来帮助我们的乡亲，所以才会来提议说，是不是来发放这个3000块，来补上一些我们的乡亲这些弥补这个整个经济的一个冲击这样。不过香港所讲，这嘛也有细节爱讨论，代表会嘛也未完成立法的程序。希望代表会考虑，若发纾困金，敢会影响乡内建设甲福利政策。这么讲已经决定啊，还阁上早。记者综合报道。高雄昨昏举办智慧城市展览，其中有真侪医疗新科技，亲像是透过手表啊、机器人，就当照顾老大人，也有利用 VR 来做卫生教育，甚至会当做实地前的体检甲复健。带乡亲咱做伙来了解。挂着 VR 目镜，人无伫咧病内面，会当看到人工生殖的手术过程。这是病提供民众卫教上新的方法。VR 科技会当用伫咧实地老大人的治疗，互因挂这种 VR 目镜，就敢若真正人伫咧装脚饲龟。目镜看去，就是较早细汉看到的状况，也让想起伊细汉的状况，安尼对伊的实地的治疗有足大的帮忙，而且这种的治疗嘛，让互伊心情会较好。这种 VR 游戏会当当作实地者的快筛甲复健，带动病未来会运用伫咧社区甲立照中心。伫高雄展出的智慧城市展，其中智慧医疗区有真侪甲长照相关的科技。紧急钮已触发，要帮你打电话给Summer吗？像这个表啊，会当监测老大人的健康状况，串联机器人，若状况就会随卡电话。另外，这家配箱是行动医疗箱，内面还有超音波，会当互偏乡的民众也得到专科医生的治疗。它有所谓皮肤或者是眼睛或者是耳鼻喉科这些问题，我们会利用五官镜，那近距离的把病人的病灶能够及时的传回我们院内，那由专科医师做诊断跟医治。伫高雄的六大病院，这几档拢伫咧研发智慧医疗数位转型。面对疫情人口老化，智慧医疗是未来的新趋势。记者综合报道。再去看世界，镜头来国外，咱来关心俄罗斯拍乌克兰，真侪乌克兰人离开家园去逃难，厝内的动物伴嘛有做伙带去。国际爱护动物基金会也个民间团体，即马嘛有咧斗相共。因伫难民区、战区拢有设动物庇护所，照顾战火下边的动物。为乌东的顿内刺客坐40点钟的火车到西边通向边界的大城利沃夫了后，荷罗贝兹昂某决定心怀落来，将鸟查理交予拯救动物之家。Он такой у нас, ну такой игривый, такой неспокойный. Он любит, чтобы поиграть. Ну вот трудно было ехать с ним в переноске, потому что он такой активный, он плохо сидит в переноске. 战争爆发以来，这原本庇护野生甲流浪动物的机构，转做乌克兰特立民众托付厝内底动物的转接站。甲利沃夫有公路连接的波兰都市普热梅希尔，逐工有真侪乌克兰人教会。特里最高指导原则之一是，随身在行李一定要简单。毋过伫遮虽然看到真侪人毋惊麻烦，用牵的、用抱的、用阿巴装的，也爱将这宠物扎咧斗阵行。Это наш кот любимый, его зовут Саймон, порода сиамская сноушу. Это наша любимая черепашка, зовут ее Череп. Мы их не могли оставить, поэтому мы их взяли с собой. И там возле рынок, центральный рынок, у меня был ресторан там. Когда в 2014 году каждый день сидели дома, там перед меня разбомбили.
战争爆发了后，为了让美酒吧吃饱，透早宵禁时间结束，伊就去附近的村头买食物件，用比平常时关出4倍以上，买23公斤的羊肉、火鸡肉、鸡肉。伊大所在离5国边界只有80公里，社会电力网络定定断去，不过伊尽可能将伊甲两只美酒吧的生活点滴，透过社群媒体甲关心因的网友来分享。Очень люблю животных с детства. Я когда маленький, когда были маленькие, тоже я держали много собаки, много кошки. Я очень люблю животных с детства. 公司新闻王慧文报道。意大利有科学家利用科技，即马是研发一款名叫做阿凡达的机器人。这款机器人会当帮助行动无方便的身障者提高因的生活品质。It's just like I'm really there. I can use my eyes and walk around in such a realistic way. 这是阿凡达机器人去年11月初8参观威尼斯建筑双年展的情形。迄当阵操作的人伫意大利西北部城市热那亚，透过前段装置加远端操控系统，感受现场的情形。So whenever I touch something, I feel a vibration on each finger. This is because the robot has some artificial skin mounted on each fingertip. In this way, whenever the robot touches something, I can feel it. 这台机器人是意大利技术研究院研发，有敢若真人的外表，甲直觉的感受。亲像机器人若用手甲花杆提起来时阵，操作的人的手就能感受到花杆的动量。研究人员除了让机器人代替人做远距活动，也希望这项技术会让帮助残障人士。And our long-term objectives are those of re-enabling people with disabilities. Actually, we can see avatars as the next generation of prosthesis, where people with strong disabilities cannot move from their location and need a new robotic body in order to work and help also others in physical remote tasks. 研究人员讲，阿凡达机器人悬125公分，重53公分，比真人小可较细汉一些啊。伫操作了，伊反应会小可较慢一些啊。不过只要经过训练，就当解决这个问题。未来5到10年内，还佫有其他版本的阿凡达机器人，希望会当帮助残障人士活出新的人生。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辑。镜头来法国巴黎真出名的地标埃菲尔铁塔，即马又搁变较热啊！因为法国为着要传送数位广播信号，伫铁塔的上顶边，即马是倒一支6公尺长的数位天线，即马互铁塔的悬度变做330公尺。即马这座130年的历史的铁塔，伊本来就伫负责通信传播的历史建筑，即马搁有新的任务。直升机吊着一支6公尺长的天线，一直向顶头飞，上尾啊停伫咧巴黎埃菲尔铁塔的上顶悬，要甲伊转起去。总共10分钟，埃菲尔铁塔就搁变悬，这么悬度有到330公尺。虽然只敢若用10分钟的时间，也是靠专业的技术。La tour Eiffel est perchée à 300 mètres au-dessus de la ville de Paris. On n'a pas de point de repère autour, donc c'est difficile d'estimer la hauteur de la couche nuageuse. Moi, j'avais besoin quand même d'espace, puisque moi, je me trouve encore 40 mètres au-dessus du sommet de la tour Eiffel. Donc, 为了要应用数位时代的需求，法国也全面建造数位广播的网络。伫全法国上悬的建筑物埃菲尔铁塔，再度成做传送数位广播信号上好的选择。伫数位时代，埃菲尔铁塔的传输工作又搁进入新时代。Et avec ces nouvelles technologies de radio numérique terrestre, de DAB+, qui sont désormais ces technologies que vont permettre cette nouvelle antenne, la tour elle renoue avec son ambition scientifique et technique. 1991年，埃菲尔铁塔加规个设立好研发。被纳入联合国世界文化遗产，全世界已经有超过3亿人次来过遮。除了是巴黎有名的观光景点，也佫负责广播信号的传送加气象观测。伫这么俄乌战争爆发的时阵，埃菲尔铁塔也点到代表乌克兰国旗的黄蓝灯光，表达法国的支持。这座伫咧法国被叫做天命子的铁塔，会继续跟着时代向前行，担任多元的角色。公司新闻金婉庆编辑。
上新的消息来关心，今日早起9:08，花莲的玉里佫发生规模4个地动尾，深度敢若9公里。那上大进度是伫台东甲花莲拢是3级，这是收到上新的消息。继续咱来关心天气，今日水气会哪来哪少，剩西半部高温是32度，爱洗日到大棚。那明仔拜六有方面的瓦劲，礼拜日到后礼拜一全台湾拢会落雨，中部以北的雨水嘛会较高。礼拜日到后礼拜二会较寒，低温敢若剩15度。做伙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是19度，上悬28度。中部的温度上低是19度，上悬30度。南部的温度上低19度，上悬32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0度，上悬27度。外岛是15度至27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